今天是我生日。对，明天呐、啊，明天是小马朵生日，然后因为爸爸要去上班，所以我们要帮他先唱生日快乐歌，预备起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。你可以补许一个愿望，眼睛闭起来许愿，不能告诉我们哦。好了吗？好，我们要谢谢咯。好，我们要把蜡烛拿起来。谢谢大家。